大家好，最近俺的房子都扒了，做饭也不方便，所以今儿个我准备多做点花生芝麻酱当菜吃，以后上午都不用咋炒菜了。要不再整点馍吧，这馍配那芝麻酱，那比肉吃都香。中啊，满足你。姨爷，你也帮妈妈一块剥吧？啊？我发现这一干活都饿得快，今上午吃了2碗面条，这会儿又有点饿了。饿了你都吃。哎，对了，我给你买那新衣裳，你咋不穿了？光穿这一件嘞？干活又不分好赖，心里留着出门穿了中。是嘞，姐妹们，这仔细也是一种优点呀。那肯定了。这他爸干活穿短袖，俺姨都穿上他姐的小棉袄了。俺自己种这芝麻实在是太脏了，得好好剥剥，再淘洗几遍。要不咱蒸包子吧？蒸馍都行了，这会儿都3点多了，你一会儿还得接学生，恐怕来不及了呀。那中，我先给面发上。上回我做花生芝麻酱的时候，有好多姐妹们说让我做详细一点，今儿个我都一步一步来，叫能看清楚。这用料都是花生、芝麻，还有熬葱油的料。首先就是先把这花生切碎，这一步算是比较麻烦点，切到这种程度都可以了。今儿个俺用的是上回榨的菜籽油，刚倒进去都可以熬制葱油了。捞出来之后就可以倒花生了，炒香之后放芝麻还有辣椒面儿。我离多远都闻见香味了。你鼻子真尖。主要你揍着好吃。最后一步放点盐和13香都行了。这回这可能吃多天呀！你揍这一大锅。还是这菜籽油弄出来这黄仁仁的。这面也发好了，差不多能蒸了。你刚才给雨露交代叫他接学生了不？交代的呀。他不敢忘了，这天都黑了了。有一句说一句，我蒸馍确实不咋着，但是我蒸包子挺在行的，就这碗盒也能吃2、3。俺不嫌弃你呀，赶紧盖着锅盖蒸吧，这得半个小时是吧？雨露啊，你给他俩接回来了？妈，刚才我给买汉堡吃了。哦，你都不用给他们买东西吃，回来吃饭就行。哎呀，也花不了几个钱，都没事的。来，你过来，我做的这个芝麻花生酱，你拿回家一盆，你看一下。妈，你做的怪有食欲。哦，你拿回家一盆吧。中啊。那能够吃不嘞？够呀，这蒸的还有馍。我说那香。这馍中了吧？我看差不多了，掀开吧。中了不？中。哟，看着不赖呀。长得也中是吧？掐了不太好看。吃饭吧，孩儿们。看着不好看，但是也可选。这个还有黄搁这里。来，你吃这个吧。我给你加点这个你妈做的这个酱，给个劲劲嘛，来，看。来，带劲很。这个酱这回做的可成功。辣不？不辣。不辣，你尝尝。哎呦，好吃吧？就不辣。特别好吃。哟，你那赶紧过来吃吧。好。